来，最近这个国际原油大落价，带动桶仔装的加速，连续2个月嘛拢来降价。也毋过，立委来质疑，这个桶仔装加速降价幅度，并无确实来反映到油价降幅。也就是讲，石油降遐尼啊多，但是桶仔装的加速并无对咧降遐尼啊多，所以希望中油会当过来调整一下。雅士拢拍开，川料爱赶紧，因为食到时间要到啊！这间店所有的雅士炉拢照开，等人去就门。也无这一礼拜都要用掉2-3桶的雅士。进前行政院决定讲要纾困，1桶落100块。也不过民进党立委认为讲安尼佫无够。你可以维持到3月份的5.2，我们有机会把它调降到1桶180块钱。我们现在比较还难预测到下个月的情况会怎么样。那我想这个都会朝这个委员今天的指示去思考。民进党立委认为讲3月到4月的假数，不管是买入来介绍，还是海运的成本，拢有降价。因过中油每公斤吸收的钱为5块2降到9元，显示讲这个介绍也有调整空间，所以讲爱争取。当然降幅越大是当然越有帮助，只是说这个角度应该是说，他讲的就是说它的成本多少，因为说真的下降，他也要考虑到他的人事成本之类加进去啊。除了假数落价，汽油介绍估计20开始卖落9元。经济部嘛决定讲，顶半年电火钱未起，要照顾百姓民生问题上要紧。